没有，他那时候你自己跟队友跟三连唱啊，对了对了，对了，我要吐了，拉伤了拉伤，下几点啊？下几点？你们要十分钟，哦，还有十分钟啊！哎呀，导演，你们要听童话还是热情的沙漠？童话，童话，那我们就唱一点，那我们就唱北京一夜吧。好了，童话一点，童话我们去唱童话。在 City Stemo 唱 One Night in City Stemo。One Night in City Stemo， 我们留下许多事。有些人都爱上了我们了，是不是？说其实哈、哦，只有在这个台上，除了 Ivan 以外哈、哦，我们都不是歌星。我也不是啊。啊、嗯。这是一定是吗？谁？拿吉他的，哪一首歌？你是我的眼、啊。哎、欸，你不要看他这样可爱哈、哦，他出过唱片，开玩笑，哦，真的是哈，你有眼有眼不知耳一耳。好，我们来庄严的童话，这首歌就不弹了，因为这首歌他弹得太好了，我弹的话会偷懒。其实有 Dennis 在的话，我就不疯了。不要走先啊！不要走先啊！
要首先要颁奖，颁奖，颁奖，不然这样子要给人家奖哦。哦，那对，那对，那对，对，我在这，对，我这里，人很重要，人也很重要。Richard， Richard， 谢谢你，今天来到我们这个小小的舞台，分享我们的 Happy Carnival。希望这张很大的主题的这部电影 Appreciation 可以鼓励你继续唱下去，谢谢。哎，艾伦太搞笑，艾伦直接拿来出来要给人家知道是派金奶啊，派金奶，真的是。谢谢大家，今天还唱的可以哈，再来啊 ，encore， 不可以了，不可以了。有人跟我们拍照吗？其实我们看不到。